却偷偷的想要靠近，小心翼翼关。姨姨来了，姨姨吃虾，姨姨给虎虎扒虾，姨姨真好，有点等不及了。看一眼龟儿子，那傻子啥都没察觉，真好。快点啊，姨姨来了来了，太哇哦了，急得我站起来了哟。不是给我的吗？别来回闻了，一会该臭了。我自己拿，这该死的一切，小猫咪要靠自己了。我管它三七二十一，我的臭鸡友可爬过奥利给什么吃掉了。我的鸡友还扒在你手心，你却对我残酷无情。我努力掩饰自己的彷徨，嘴巴动动像吃过一样。什么意义？我看臭猪一头，在家无聊的时候怎么跟你的狗子玩？先上镜，好，一二三走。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？哪个小朋友半夜不睡觉，我就到你家里过来抓你，把你抓走，睡不睡？凌晨三点半了，你不睡觉，你趴这儿瞅我，你有事儿啊？啊？你瞅啥呀？来吧，咱俩对着瞅，看谁困，谁困谁是狗。不玩，不玩，不玩。农场妈一步踏一步踏一步踏你的门内吗？小麦不流还流好看啊，漂亮。这有多少钱？1200。看看后背。网子。哎，小娃长得俊啊。你信不信你不听我的话，不让我抱你，我就再买个猫，你就再也不是独生子了，信不信？让我抱不？小星星，海洋里放光明，闪不闪烁？姐姐，你别笑。我多胖，像猪站起来一样，干啥啥我都不行，吃饭我是第一名，了不起了不起，每逢佳节长身体。哈尼，你管一管啊，他连现在摸都不让我摸啊，摸一下。你到底管不管啊？是不是你孩子啊？啊？是不是人偷拍我？哎呀，好害羞啊！都被你们看见了，你们会不会爱上我？想想就好激动，好兴奋呢，开心的睡不着了。
冲开！你行了，别在这哭了，哭有啥用啊？之前我让你减肥，你就是不停，一天天就知道吃，吃得像个煤气罐。人隔壁孙大爷家的小花猫能看上你吗？你还哭上呢？今天晚上别吃饭了，赶紧出去抓抓耗子，减减肥去吧。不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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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玩。